花莲在地的全联财务管理公司日前由总经理王宇苑代表致赠了15000块钱爱心捐款给爱花莲爱心文化艺术基金会，由市长魏家贤，同时也是基金会董事长的他来代表接受，也致赠感谢状，感谢企业能够积极参与弱势关怀爱心公益，同时市长也欢迎各界好朋友一起用行动来加入爱花莲的行列。日前，全联财务管理公司总经理王宇苑在市民代表谢豪杰陪同之下，来到花莲市公所捐赠善款给爱花莲爱心文化艺术基金会，希望可以帮助真正需要被帮助的弱势族群。今天就经过那个豪杰代表的引荐啊，然后想说疫情期间哈，有很多弱势团体哈，就可能会有一些需要帮助的啊。经过豪杰代表，就知道市长这边有一个基金会哈，然后就做一点小小的那个捐献这样。市长魏家贤同时也是爱花莲基金会董事长，他感谢王总经理雪中送炭，让基金会有更多能量可以帮助在疫情期间遭受影响的弱势家庭。谢谢王董事长哈，那还有我们豪杰代表特别来捐赠给基金会一笔善款，那我们真的非常感谢。那由于疫情的期间，也造成很多的家庭收入不稳定，那我们也希望说借由基金会的力量，那还有食物银行的开办，跟我们各小学未来开学之后，我们会添加的一个未来对孩子的一些客服的课程里面，来把基金会的力量挹注进去。那我们希望说未来每一个不论在学校的孩子，或是每一个比较辛苦的家庭，都能够得到及时的援手，然后还有帮忙。那未来我们也会秉持这样的一个精神，持续的努力往这个方面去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朋友。这场捐款的引荐人市民代表谢豪杰，也欢迎有更多企业一起来做公益。其实在接到王经理的电话的时候，其实心里是蛮感动的。那他就是说看花莲在地有没有几个在长期在关怀弱势的团体，然后介绍给他。那当然是介绍了几个基金会，让他去自己去在网络上平台，然后平常像爱花莲基金会也有在做讲座选举的部分，那他都有去参考到这个部分。那也希望透过我这边，然后帮他做一个引荐。除了这一次的捐款，王宇苑总经理也表示，未来会透过定期定额小额捐款来支持爱花莲基金会，也希望可以抛砖引玉，让更多的个人、企业、社团能够一起加入，用行动回馈社会，用爱心来照顾弱势。记者会花莲市报道。